将枯井里的东西都捞上来吧。是。侍卫领命，立刻有一人下到井下面，将里面的可捞之物全都捞了上来，并且全都摆放在地上。奇怪，之前这里面分明没有。谢瑶闻言立刻制止了侍卫的话，冷笑看着上官月，这不是凶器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没见过这柄匕首，也不知道它是谁的，你凭什么断定就一定是我扔进去的？上官月，我何时跟你说过凶器是匕首？我只是碰巧看见了井下面都有什么，就在侍卫上次搜索的时候。上次搜索的时候有这把匕首吗？回王妃的话，没有。连侍卫都不曾看见，你又是如何看见的？你们把血衣给上官侧妃穿上。上官月一听要穿血衣，反应很大，拼尽全身力气就要挣脱侍卫。从上官月剧烈挣扎开始，答案就已经没有悬念了，尘埃落定。上官月再怎么挣扎也不可能是侍卫的对手，很快就被穿上了血衣。我刚刚穿上这件血衣的时候，这些血迹都是错开的，没有一道印记能对得上，因为血迹是凶手行凶的时候产生，所以只有凶手穿上血迹才会契合。上官月，现在血迹全部契合，你就是刺伤瑞公主的凶手。但是上官月却没有认罪，只是一声不吭地站在原地。你在等尚书府来人救你吗？上官月的心忽然漏跳了一拍，不敢置信地看向楚寒。楚寒为什么会知道？你不必等了，上官尚书已经被本王的人拦在外面，不可能进来。你若想见他们，等入宫跟父皇和母后禀明事情真相，会有机会见他们最后一面的。上官月听完双眼瞬间赤红，充满了癫狂之色，穿着血衣就朝着谢瑶扑了过去，狰狞的嘴脸仿佛要生吞了谢瑶一样。谢瑶，你该死，我要杀了你。楚寒的身影出现在他面前，一脚直接将上官月踹飞出去，动作干脆利落，毫不拖泥带水。竟然对我如此狠心，简直就是负心薄幸，薄情寡义。枉我对你一片真心，你竟然如此对我，你如何对得起我对你的一片痴心？别忘了，我腹中还怀着你的孩子，你竟然踢我，而且下手如此之重。你腹中究竟有什么，你心知肚明，本王不屑挑明。等见了父皇和母后，本王会将一切事情都明说出来，你好自为之吧。